欢迎回到壁画太多助眠故事。今晚我们要穿越回600多年前的大明王朝，看一个叫朱元璋的男人如何一步步变成控制欲 Max 的天子。别看这案子叫空印案，听着好像是哪家文具店出了点纰漏，其实背后藏着一场席卷整个朝堂的风暴。一个印章能送命，一张白纸能掉头。不夸张，在那个年头，当官不是谋生，而是每天上班都在走钢丝。在你准备放松之前，先点个赞赞，然后为我送出你的 Hype 积分来支持我的创作，感谢你每晚的陪伴。老惯例，在留言区把坐标和此刻时间都刷起来，听故事前的仪式感可不能丢。把一切都放下，无论喜悦或疲惫，今晚你都会得到属于你的深度睡眠。现在请把灯直接关掉，一起进入今晚的故事。朱元璋这个人啊，如果非要用现代术语形容，那就是极致控制型人格加零信任管理风格。你以为老板盯着你写日报很烦，那是因为你没遇上朱老板。他才不管你多辛苦多有政绩，只要你在制度里有一点模糊地带，他就觉得你要造反。这个起点其实从他刚登基那会儿就埋下了种子。公元1368年，明朝建立，朱元璋从大元的草莽一跃成了大明的皇帝。这位出身贫寒、当过和尚、放过牛、乞讨为生的男人，终于站到了权力巅峰。但他不是那种终于苦尽甘来、放心享乐的皇帝，而是像一个终于当上公司老板的前底层员工，总觉得员工都在背后算计他。所以他做的第一件事就是把权力抓得死死的。他不信任原来的文官集团，也不信任旧制度，他要亲自设计、亲自操作、亲自审核，最好每个部门每个流程都能装上摄像头，哪怕这时候世界上还没有监控器，他要的是一切人事物全都透明到他能随时翻账。刚登基的头几年，他确实搞出不少改革型政策，比如户籍制度、军屯制度、里甲制度，全是从底层视角出发，强调公平、效率、责任。听上去挺好，但你仔细看这些制度背后都是管盯查罚的逻辑。就像他对地方官吏的管理不是信任，而是默认你迟早会贪，只是他还没抓住你。为了确保他能抓住，他开始在制度设计上动脑筋，比如规定地方官每年必须上交详细的政绩报表，报表要3级复核，还要附带盖章的官方文件。本意是留痕追责，但执行下去就变成了一个超高压的制度。每一份文书，哪怕只是一份税收记录、粮仓清单，都要逐级审核，一丝不苟。这时候问题就来了，文件很多，官员很少，基层事务又复杂，时间又紧。官员为了赶进度，只能提前盖好章，留下空白部分给下属填写。这种空印本来只是行政效率的变通操作，就像我们今天提前签名再补内容。但在朱元璋眼中，这不是效率问题，这是谋反的苗头。他是怎么想的？你敢提前盖章，那就是允许文件内容不经审核直接发出。你这是想搞私政，脱离中央控制，是不是？问题是你不提前盖，你交不上来材料；你提前盖，你就等着掉脑袋。这是一个绝对的悖论，一个纯靠胆量和运气存活的官场。而这种不信任的逻辑不只体现在制度里，还体现在朱元璋的日常操作中。他设立锦衣卫东厂赵玉，3不5时就派人去地方暗访，
他要求中央的密折制度，每个官员都可以直接检举告发别人。他甚至让家人之间互相监督，王子告丞相，丞相告御史，谁都可能是线人，相互告，互相整。这种气氛之下，官员的心理状态就很有趣了。你越想做好事，越容易出事；你越想表现自己，越可能被盯上。于是出现一种怪现象，官员们低头写文书的时间越来越长，但真正做事的时间却越来越少。他们学会了表面努力，用合规文件掩盖实际僵化。你以为这是大明官场的滑坡？不，这恰恰是朱元璋想要的。他不需要一个独立思考的官僚系统，他需要的是一群只会听话、执行、汇报、等待命令的齿轮。哪怕齿轮锈了、断了，也比会思考的发动机更安全。这种逻辑走到了极致，就是洪武14年，在1381年前后，空印案开始酝酿。在这之前，朱元璋已经搞过好几轮大清洗了，比如胡惟庸案、蓝玉案，成百上千的官员因为各种理由被处死。谁都知道皇帝的雷达开得越来越灵敏，而空印案则是这个雷达系统的全面升级。朱元璋突然注意到，很多地方文件都用了事后填写的空印做法，他暴怒，立刻下令彻查。这时候没人知道这会是一个朝代级别的特大风暴，大家以为最多是批评几句，后面改进文书操作就行了的小事儿。但他们低估了朱元璋的性格，他不只是查文件，他要查动机。你为什么盖空印？是谁允许你盖的？你盖了几次？是不是串通同僚？有没有上下勾结？有没有蓄意篡改数据？结果一查，一个官员迁出一个衙门，一个衙门迁出一个省，一层一层，全线崩塌。其实如果从现代的制度角度看，朱元璋是那种极度想控制一切但又亲力亲为的领导者，他不信任何代理机制，也不设缓冲机制。他追求的是一种近乎数据实时同步的朝政系统。可惜那个年代没有云端，他要人肉执行，纸本同步。而当这些同步出现滞后，他第一反应就是有人背叛我了。这就是空印案能爆发的底层逻辑，它不是一个偶发事故，而是控制欲遇上人性极限的必然产物。当上位者要零风险，那下属就必须全承责，而当这种责罚机制没有上限，官员的所有操作都会变成求生手段。所以当你在文书里看到一个空白印章，不要觉得那是草率，那可能是一个基层官员在千万次印章盖与不盖之间挣扎后，最终用命换来的选择。而这枚印章也将成为未来几年大明朝堂里最危险的符号。朱元璋为什么这么怕人？为什么这么控制欲爆棚？说到底，这一切都要从他当和尚的那段日子说起。对，就是释永信那种的脏和尚。这个从社会最底层爬起来的男人，骨子里就写满了绝不再被任何人左右命运。但他对命运的掌控不是通过信任和合作，而是通过彻底的操控。所以他当皇帝之后做的很多事逻辑并不复杂，只有2个字：防人。年轻时的朱元璋经历过太多生离死别，家里穷到饭都吃不起，全家死于瘟疫，他自己四处流浪乞讨为生，后在黄觉寺剃发为僧。表面上是修行，实际上就是混口饭吃。可即便在寺里也没能安稳几年，他看到的是人心凉薄，世道不公，看尽了有理走不过权贵的现实。从这个臭和尚做起的朱元璋对这个社会早就没有理想主义，他要活下去，不靠佛，不靠天，只靠自己。加入郭子兴义军之后，他开始打仗。这时候他发现，比起佛经，道理没用，拳头才有用；比起仁义，
纪律才重要。于是他迅速成为军中的核心人物，不是因为打仗最猛，而是他最知道怎么管人。早期的朱元璋靠的是对手下的极度严格，立规矩、设处罚，军纪严明的令人发指。他习惯用惩罚来建立秩序，哪怕是兄弟不听话就砍。到了称帝之后，这种控制思维被无限放大，他要的是一整套绝对服从、绝对高效、绝对透明的管理系统。他不信天命，只信自己的判断。只要有人敢违背制度，他就认定那是要夺权，不是无心之失，是图谋不轨。在朱元璋心里没有中间地带，只有忠与不忠。可是他越想控制，就越发现世界不是他能完全掌握的，尤其是那些地方官员，一个个在他看不见的地方做事，送来的奏章是真是假，报的数字有没有水分，执行的命令有没有偷懒，这些他都看不到，更不能忍受看不到。所以他开始做一件事，层层加码，重罚为先，谁越线直接杀。这时候他的管理焦虑逐渐显露。在我们今天看来，一个成熟的统治者应该建立一个能运作的系统，哪怕自己不在，系统也能跑。但朱元璋不信系统，他只信看得见的人。他要的是事事有交代，人人有记录，谁都别想在阴影里行动。他像一个焦虑症晚期的项目经理，每天检查报表，层层批注，生怕哪个数据出了问题，背后藏着阴谋。而空印正是击中了他最敏感的神经，制度的漏洞、权限的滥用对他的欺瞒。当他得知有人提前盖章，他不是先问为什么，而是马上想到，你敢骗我？哪怕那个印章只是为了赶上时限，哪怕只是基层文员的常规操作，他也觉得是对他这个皇帝权威的挑战。他不仅不接受官员灵活处理，还极度讨厌擅自判断。他希望所有人都按照他的方式、他的流程、他的节奏来做事。可惜大明那么大，各地千差万别，哪能处处都按他脑海里的理想流程来？但这并不能阻止朱元璋用统一思维来要求全体官员。于是你会发现，大明初年最怕的不是打仗，不是灾荒，而是皇帝突然想查你。他查你不需要理由，只需要一句你盖了空印，这就足够了。这背后的心理机制，说白了就是一种深不见底的不安全感。有一种说法说，朱元璋登基后最怕的不是敌国，而是自己人。因为他知道，真正能推翻他的不是外敌，而是制度内部的瓦解。尤其是那些文官系统、知识分子、地主、士大夫，他们在大元时代就是主导阶级。朱元璋来自社会底层，骨子里就对这些人有一种天然的不信任。他一方面要用这些人来治理国家，一方面又不愿让他们拥有太多权力。他搞出一种极度矛盾的系统，任用文官，但随时打压；需要地方执行力，但不给地方自由；想要上报真实数据，但又不容忍任何瑕疵。他要的是一种不容出错的完美运作，但这个世界从来就不是完美的。在这种极端要求下，空印这种擦边行为变得越来越普遍。不是因为官员坏，而是因为制度逼人走偏门。你要他们交10份报表，但只给3天时间，就只有5个人力，那他们怎么办？只能提前盖章，后补内容。这不是造反，是活命。但朱元璋不这么想，他看到的不是被逼的妥协，而是对皇权的挑衅。他看不到官员困境，他只看到制度破口。他的反应是必须堵上，狠狠堵上，不留情面。所以当他决定彻查空印案时，他不是抱着纠正行政操作的目的去做的，
他是带着政治清洗的动机，他要通过这场风暴让所有官员明白，你们不是来工作的，你们是来服从的，不是看你干多少事，是看你有没有犯错，不是效率优先，而是忠诚第一。你有没有发现，这种思路和当年他在军中打仗时一模一样？他的治理逻辑从始至终都没变过，把国家当军队来管，把官员当士兵来训，这哪是文明官僚制，就是个军事化服从系统。朱元璋不是没想过培养好官，但在他的世界观里，好官不是能干的，是能忍的，不是敢负责的，是不惹事的。他想建立一个忠诚高于一切的政体，而不是一个会自己运转的体系。所以他不要能干的谋臣，只要听话的执行者。他害怕能说会道的辩士，喜欢沉默寡言的应声虫。你越有独立思想，他越觉得你危险；你越圆滑应对，他越觉得你虚伪。最后能留下来的，往往是那些既没本事也不惹事的人。这就是空印案的深层背景，不是偶然，而是朱元璋那种要控到骨头里的治理观念，终于碰上了现实的复杂性。他的制度就像一台设计精密但要求苛刻的机器，只要某个齿轮快一点、慢一点、松一点，就要被整个系统甩出去。而那些官员就是在这台机器里需要不停自我调整的齿轮。他们不是不知道风险，只是知道等皇帝发现再改一定来不及，所以才会出现边缘性操作，比如盖个空印，然后祈祷上级别查，但一旦查到，代价就是性命。这才是真正的恐怖之处。制度的僵硬让人信别无选择，而朱元璋的治理方式本质上是在逼所有人学会不动声色的求生。这不是建立秩序，这是制造恐惧。而一旦恐惧成了常态，官场的空气就再也不可能清新了。洪武新政的一个核心关键词是整肃，但这个整不是修修补补，是连根拔起，推倒重建。朱元璋不信旧制度，不用旧官僚，他要的不是继续运转，而是换血。他认为只有在一片废墟上才能建立真正属于他的大明朝。于是一系列新政应运而生。不夸张地说，他想给每一个官员的灵魂装个 GPS。 首先是里甲制，说白了，这是把全国所有百姓按10户、100户的方式分组，每个组有负责人，要负责邻居的纳税、服役、治安等事。这种组织方式让朱元璋能直接掌握到最基层的数据，谁家有人逃了，谁家少交粮，一查就出。但背后其实是一种极致监控，把原本分散的社会关系变成一个可操作的行政网格。对，就和现在的那个社区网格是一样的。然后是榆林图册和黄册，前者是土地登记图，后者是户口本。全国每一块地，每一个人都得在册上有名。这看起来是为了防止土地兼并、查清人口，实则是朱元璋试图从人和地的最基本单元开始实现数据化统治。每个人的一生都要被记录在案，你结婚、生子、搬家、去世，统统要报，不然就是隐匿不报，轻则打，重则杀。这一系列制度加上他设立的诏狱、锦衣卫、监察御史，构成了一个立体的、高压的、运转复杂的治理系统。但问题也很快显现出来，他建的是一个要求零失误的机器，但执行它的是一群有七情六欲、会疲惫、会权衡利弊的活人。在这套系统下，最受压的就是地方官。别看名字叫知府、知县，实际上连知个屁都难。他们上面有巡按御史监酌，
在上有中书省、六部、皇帝本人层层压着。一个县官每年要上交几十种报表，从户口、粮仓、赋税到劳役、民情、送案，还要按时巡查、整治治安、调解邻里纠纷。可别忘了，他们手下人少，资源有限，各个方面千头万绪，一出错就是失职。而在这种多做多错的氛围下，阳奉阴违成为生存策略。你要政绩，我给你数据；你要报表，我先盖章；你要考核，我给你编得漂漂亮亮的。这些并不是贪腐的表现，而是制度逼出来的假装运转。一边是无尽的任务，一边是官员的能力极限。他们只好靠提前填写、空印处理、材料复制等方式合格完成。朱元璋当然察觉到了这些官场歪风，但他不认为是制度有问题，而是官员在阳奉阴违。于是他的反应不是优化流程，而是升级惩罚。他设置更细的规矩、更严的考核、更频繁的抽查。比如他要求官员每半年写一次自省文，内容包括你有哪些地方做得不好，你发现哪些同僚可疑，你听说哪里有人议论政策。这种做法把每一个官员都逼成了自白人加告密者加预警系统。在这样的环境下，谁还敢说真话？奏章里全是客套话、表中词和数据图表，即便你发现某个地方真有问题，你也不敢讲，因为讲出来了，不知道会不会有人去反咬你。哎呦，你怎么知道那么清楚？你是不是也参与啦？于是假奏章成了通病。最讽刺的是，朱元璋明明知道，可他还是要大家不停写。你可能会问，那他干嘛要搞这么一套折腾人的体系？其实在他心里，这不是折腾，而是筛选。他觉得一个真正忠诚的官员，应该能在这种高压制度下仍旧不出差错，哪怕天天睡不着、吃不下，也得照章办事。他要的不是好官，而是不会错的官。但世界上哪有这种人？所以结果就是所有人都学会演。朱元璋立下无数铁律，比如失印者斩，擅改印文者斩，印毁而未上报者斩，甚至对印章保存的材质、方式、交接流程都有明确规定。在这个制度之下，官员对印章的态度比对亲爹还慎重。你要是一个小县官，每天醒来第一件事就是摸印章还在不在，一旦发现丢了，恭喜你，命也差不多了。最经典的案例是洪武年间，有官员发现印章裂了个角，吓得连夜上报，但上级觉得你保管不力也是罪责，直接将其革职查办。他不是做错事，是不够完美。于是更多人开始采取静默保命策略，只要能不动印章就绝不动，只要能不签字就绝不签，做多错多，做少错少，不做不错。在这种制度之下，整个官僚体系看似井然有序，实则人人自危。你看到的高效管理，背后是全面恐惧；你听到的政令如山，背后是无人敢言。哪怕是三品高官，也不敢保证明天自己不会因为一张报表上的笔误掉脑袋。而这正是空印案会爆炸的土壤。官员不想犯错，却被制度逼着出错；制度想堵漏洞，却变成催生漏洞的黑洞。你不盖章，材料交不上去；你盖了章，空印属实犯法；你事后补盖也不合规；你找人顶包，那是串通，怎么做都不对，只能赌运气。而就在这套全方位高压中，一个地方小官的空印事件，即将引爆整个大明的蝴蝶效应。空印到底是怎么回事？听上去像个行政小纰漏，但在朱元璋的逻辑里，他简直是谋反未遂。可你要知道，这个东西不是谁胆大妄为搞出来的，
而是整个官僚系统绷太紧、拉太满、干不动的结果。事情从基层说起，比如一个县衙接到上级命令，要在5天之内提交全县土地税收明细、人丁册、仓储粮账，还得复印盖章，逐级上报。问题是，这类文件往往动辄几十页，动笔之前还要做田亩调查、统计人丁、核对粮仓，5天压根做不完。而如果延误时间，就属于不遵政令；如果报错数据，就是虚报政绩；如果内容合理但没有及时盖章，则算失职。唯一的折中方式就是先把该盖的章盖好，文件空着，后面再补填。这种先印后写的操作在基层很普遍，不是因为偷懒，而是为了能按时交差。就像学生交作业前先写名字，内容回头补，目的不是作弊，而是先别被老师骂。这种空印的文件往往是由基层吏员操作，他们拿着县令的印章，统一盖完，再分工填写。每个人都觉得这是默认规则，连县官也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只要上交后没出乱子，大家就当什么事儿都没发生过。问题就出在，万一被看到。当年的一位监察御史例行审查某地的公文，发现其中好几份文件内容雷同，字迹相近，印章整齐。他觉得不对劲，仔细一查，原来文件是后来补写的。这一查就牵出了空印这个操作，原本只是内部流程，现在成了伪造官方文书的证据。御史将此事上报中央，朱元璋得知后震怒，认为这不是行政疏忽，而是弄虚作假、官官相护、欺上瞒下的大问题。从朱元璋的角度看，这就像在他眼皮底下打脸。他辛辛苦苦建制度，是为了让国家高效运转，结果官员们搞出这种纸面服从、实质糊弄的把戏。他越想越气，直接下令彻查，不是查具体谁填错，而是要找出整个流程中谁擅自盖了章。调查范围从一个县迅速扩散到整个道区、整个省份，每发现一份空印文件，负责盖章的、拟稿的、审核的、存档的，全都要过一遍刀。不管你是亲自操作还是默许执行，一律连坐。于是很快，从最底层的吏员到知府、按察司、布政使，统统被卷进来。这就是空印案的真正可怕之处，它不是一个谁干坏事的问题，而是你有没有踩线的问题。制度线画得很细，但操作空间逼得很死，你不踩线就完不成任务，踩了线又等于犯罪。而最可悲的是，之前没人告诉你这是犯罪，直到查出来的那一天，我去，我犯罪了。这场查案不像我们今天理解的行政纠错，更像是一场针对整个地方体系的肃清风暴。朱元璋借此一举，打击了一批他早就不太放心的地方文官。他不问动机，只问结果。你空印就代表你胆大包天，你怎么不盖错别的，偏偏是国家公文？是不是平时早就这么干了？是不是结党营私？是不是串通贪污？有人因此被革职，有人被充军，有人直接问斩，处置极为严厉，连年资深厚的老官也不例外。据史料记载，某地知府因为属下吏员空印，虽无主观指使，但被定为监管不严罪，发配边疆，终身不得为官。这种操作不讲情面，不看身份，只看你有没有沾边。朱元璋在处理这案时，不是按个案处理，而是按批次下令，一封圣旨下去，可能500人一起被问罪。他的逻辑非常简单，一地空印，皆知皆罪。你作为领导不知情，那你不称职；你知道了没阻止，那你纵容；你阻止了没成功，那你无能。就这样，
一个本是行政流程的小细节，硬生生被拔高为政绩造假、官场腐败、背叛皇权的代名词。而空印成了官场里的炸药包，只要被发现，就等于你主动递上一颗引信，谁都不知道哪天被点燃。这场风暴迅速蔓延到全国各地，各级官员开始自查、互查，有人赶紧烧掉旧文件，有人提前辞职避祸，有人直接病倒请假，只求不要被卷进去，但没用。朱元璋的命令是倒查3年，只要3年内盖过空印，一律严办。更荒谬的是，在风暴过后，整个行政系统反而变得更僵硬，没人再敢动脑筋，没人再敢变通。一纸公文要传5道程序，每一道都生怕背锅，印章不敢动，签字不敢签，哪怕是最简单的调梁文书，都可能拖上10天半个月。行政效率不升反降，可没人敢说，因为说了可能被当成为空印行为辩护。最荒诞的一幕是，有官员为了不让属下乱盖章，干脆将印章焊在石板上，只能在他本人面前盖。这听起来像笑话，但在洪武年间是实打实的自保措施。怕的不是你不小心搞错，而是别人代你搞错了，你也一样有罪。空印案到这一步已经完全不是公文管理问题了，而是成了朱元璋全面控权的一个典型案例。他以此整顿了官场，但也彻底打碎了基层的自主性。他要的不是一套灵活高效的系统，而是一个整齐划一、人人谨慎、无人越界的纸面王国。可纸面再工整，也掩盖不了现实的割裂。官员知道什么事不能做，却不知道什么事能做；知道哪些话不能说，却不知道什么话能说；知道什么责任不能背，却永远不知道哪天就要轮到自己来背。而就在这场整肃如火如荼之时，更多人开始意识到，空印案不是一场风暴，而是一场新秩序的序幕。空印案真正爆发之前，朝廷上空其实早就乌云密布。如果你站在洪武14年的朝堂远远看去，会发现那气氛跟深夜的雷雨前夕差不多，闷压静得吓人。朱元璋还没发话，但所有人都在预感风暴将至，而这种预感是实实在在的从官员们的行为里渗出来的。最先变的是奏章。早年间还有些地方官愿意在奏章里讲点实话，比如哪里闹旱灾，哪里征粮征不动，百姓怨气怎么回事。但到洪武10年之后，奏章越来越整齐划一，全是丰收喜人、政通人和，百姓感恩戴德，仿佛整个大明都成了一个理想国。但事实是，有的地方闹虫灾，有的水利年久失修，甚至还有小股叛乱隐隐冒头。可没人敢报，报了就是抹黑政绩，说轻点是不体察圣意，说重了就是心怀不轨。你以为歌功颂德只是为了升官？不，那是求生。因为一旦你说了点让皇帝不高兴的事，他会第一时间怀疑你是别有用心，甚至怀疑你是否早就想好了要诋毁朝政，动摇人心。而一旦你被怀疑，你就不是建议被采纳，而是请君入狱。第二个变化是各级巡抚和御史的出行频率。朱元璋常常突然让御史南巡北查，谁都不知道谁是钦差，谁是钓鱼。你这边才报了一份粮仓数据，没2天就来了个监察官，要翻账、查仓、核数、走访百姓，甚至暗访你家里的仆人有没有多拿米。这种突袭式抽查搞得地方官人人自危，甚至有知府干脆把家眷送回老家，自己只留个小行李，生怕哪天突然被问话，直接人没了。
还有就是自我审查蔓延得特别快，官员们学会了在会议里只复述政策，不提建议，批文只签谨遵圣意，绝不多说一个字。会议纪要删删改改，全是模糊套话。你可能会觉得这像今天的政治正确模板，但在那个年代，套话不是形式，而是护身符。因为你永远不知道哪一句话可能被人翻出来，当成别有用心。还有些细思极恐的现象，比如基层的书吏突然消失，不是辞职，是被带走。临县一个县城因为一份报表数据和上月不一致，被直接拖走问话，再也没回来。结果第二天，那份报表就从档案柜里悄悄消失，没人敢再提这事。还有的县衙会在办公室角落装个小隔间，方便官员独立思考。其实就是一旦风向不对，能立刻关门自查，毁材料，躲风险。更夸张的是，有地方官主动向上级举报自己，写信说某月某日在处理一件漕运文书时，因夜晚疲惫未及清审，便批示签发，恐有失察。你以为他疯了？不是，他是怕被别人举报，自己先打个预防针，是真的吓尿了。而在这种人人自危的官场氛围里，最明显的一个信号就是印章的管理模式发生变化。以前是锁在小柜里，由书吏保管，用时签字登记。但到了洪武10年前后，各地都开始搞多人共管制，3把钥匙，3个人必须3人到齐才开锁。这种做法并不方便，但它意味着大家都怕单人盖章会背锅，哪怕是处理一个文书，也得3人见证，反复确认。这不是协作，而是连坐式自保。再到后期，印章甚至成了危险物品，有的地方干脆把官印交给卫兵保管，有的在日常公务中用临时章，等确定无误后再补正。这种极度谨慎背后不是制度要求，而是心理恐惧。每个官员都知道，空印案的苗头已经在地底滋生，只等哪一天天雷滚落。而最诡异的一件事是信任机制彻底崩塌。原本同僚之间还能互通有无，共同商议事务，可到了这个时期，同僚变得比上司更难应对。因为你不知道谁会为了自保举报你，谁会借你一次疏忽而上位，谁会为了保全自己把你出卖给钦差。比如你写了份简化处理的报表，本意是赶进度，但同事可能当晚就写封匿名信给巡抚，某官近日屡有简略之举，恐有敷衍政务之嫌。这封信能让你3个月都不安生，所以很多地方官直接选择单干不分享，表面热情，背后防备。你说这是一种什么工作环境？简直就是鱿鱼游戏。而就在这份人人自危、处处留心的阴云下，空印这个小操作逐渐成为焦点风险。一方面，官员不得不这么做，因为不这么做，文件根本赶不完。另一方面，一旦有人翻旧账，他又是最容易被揪出来的硬伤。不需要解释，不需要查背景，只要看到空白公文上盖了章，你就有罪。而且不只是你有罪，连带审核的、存档的、签字的、抄送的，统统不能幸免。你看，风暴还没来，但空气已经变得难以呼吸。朝堂之上，没人谈政事；地方之下，人人只顾自保。空印案的导火索其实从来不是谁犯了大错，而是整个体制在高压下的自我激变。它不是一场意外，而是官场生态长期变形之后必然裂开的那一道缝。而这道缝不再只是制度漏洞那么简单，它已经通向了信任断层的深渊。皇帝不信官，官不信下属，下属不信同僚，连最基层的文书也不知道自己明天还能不能活着见到这份文件被盖章。空印案真正爆发那一天，
其实所有人心里都知道，这不是开始，是终点。空印案的引爆点，说穿了就是一句话：皇帝震怒。可朱元璋是什么样的人？是那种平时已经够苛刻，一旦发怒就不是问责，而是问命。所以当那份被揭穿的空印文件摆在御案上，他不只是动了气，而是下定了决心，这次要杀一儆百。案子最早由监察御史在江南道揭出，一份按时上报的粮仓文书被御史发现格式规整，墨色一致。翻页一看，连签字的笔迹都像是刚写上去的。更怪的是，最后一页的盖章位置空了个白印。这在外人眼里或许只是填报习惯，但在朱元璋眼中就是赤裸裸的欺君。他立刻下诏彻查此事，并限7日内交出责任人。接着命锦衣卫南下督办，不按正常程序，不需地方报批，直查到底。从这一刻起，这已不是一个单点事件，而是一场全国范围的系统性政治清洗。被查的第一人是江南谋府主簿，一个刚刚上任2年的小官。他在例行填报粮仓储量时，因为数据来自下级县衙，流程紧凑，时间短，于是提前将供应盖好，等数据到齐再填写内容。这事在地方上很常见，他也不觉得稀奇，甚至做完还让书吏检查一遍。哪知那位检查的书吏当晚就被带走问话，审讯中承认事先盖章系主簿安排，一锤定音。接着调查向上推进，查出主簿上级知府默许此类操作多年，甚至曾口头授意先盖印再填文，不要误时误限。而这位知府是朝中某位老臣推荐的地方骨干，算是个根正苗红的清官代表。朱元璋听闻此人也涉案，冷笑一句：清官最会掩耳盗铃，直接下旨斩。这个斩字不只是杀一个人，而是定调。空印案从此进入以杀治乱的阶段。7天内，江南道官员10余人被捕，3人就地处决，其他被押往京师，连夜审讯、查供、逼问、追源，要把空印这件事查个底朝天。紧接着，风头蔓延至其他道区，湖广、江西、浙江也相继报告有文件盖章不符程序，原本只想低调处理，结果都被朱元璋下令严办不赦。于是各地官员纷纷开始自查，希望在朝廷来人之前把可疑印章清除。有人焚毁旧文档，有人篡改存档签名，还有人夜奔京城自首，指望一句主动交代能换回一命。但朱元璋这次铁了心，他不是要查问题，而是要树典型。他要通过这次整肃告诉天下官员，不是你没错，而是我还没找出你的错。这种心理战术比刑罚更令人窒息。很快，空印案从江南一线蔓延到京师6部，因为很多地方文书的最终汇总都在6部各司，而各司也存在提前审核、批量盖章的流程。一查之下，连礼部的某位主事也被牵连进去。朱元璋勃然大怒，朝廷之中竟也敢如此妄为。一句话把本来还抱有侥幸心理的京官们彻底打懵。从那天起，京师夜晚再无灯火通明的宴会，只有文书房里彻夜不息的油灯。每个官员都在翻阅自己的旧档案，试图找出哪些地方可能踩线。每个吏员都低头干活，避免引起上级注意。每封文件都经过3重核查，5道签字，就怕落下个不合规3个字。而锦衣卫的介入更像是一把明晃晃的刀，时时悬在头顶。他们不穿官服，不打招呼，突袭入府，搜查文书，拿人无声无息。
被带走的人大多3日内消失，再无消息。即便后来释放，也早已丢官弃职，家破人亡，整个官场陷入一种诡异的静默状态。最荒唐的一幕出现在一位巡抚大人身上。他在审查属下公文时，发现几页落款时间不同，却用了同一批印油，怀疑有人一次性盖章后分批填写。他没说什么，只是默默将整批文件烧毁，然后向朝廷报告：属下公文污损，不便上呈，已责令重报。他以为自己做的隐秘，结果那批文件的副本早已在京中备案。3天后，巡抚被召入京，撕毁文书，意图遮掩，押往诏狱。你看，在这种全面监控、步步设防的环境下，没有人是安全的。你今天盖了印，明天就可能被查；你今天没盖，后天可能被问为什么不盖；你今天没事儿，只因还没轮到你。这就是空印案最残酷的逻辑，没有一个明确的错，只有一个随时可定的罪，变态至极。而朱元璋的态度始终如一，无论你地位多高，资格多老，只要踩线就必须处理。他不是为清查而清查，他是要通过这场风暴，把那些装老实、实糊弄的人全找出来，把那些嘴上忠诚、心里算计的人吓住，把所有官员都逼成谨小慎微、不敢自作主张的机器。这一波雷霆之怒，彻底击碎了官员心中仅存的一点弹性治理幻想。从此之后，大明官场的核心原则变成了3个字：不越线。而所谓不越线，其实是不思考、不创新、不负责的另一种说法。空印案的全面爆发，带走的不只是几千张文件、几百条性命，而是官僚系统里最后一丝主动性。而在一个只能听命、不能判断的体系里，效率和真实都被埋在了沉默的深井之下。空印案全面展开之后，大明朝堂真正进入了血雨腥风的时刻。别再以为这是一个行政管理的问题，从朱元璋下第一道斩子起，他就已经演变成一场政治肃清、一场权力重构的剧本。这场剧本里没有配角，人人皆是猎物。最要命的是，朱元璋不光要追责，还要追根。他要的不只是谁盖了印，而是谁让你敢盖。所以，空印案的调查不再停留在文书本身，而是开始顺藤摸瓜。每一份空印文件不只是一个罪证，而是一根绳子，要牵出背后的系统、链条、人脉、默许者、推行者、背书者。于是，从县衙吏员到知府，再到布政使，从礼部主事到兵部侍郎，官阶不断拔高，查案如滚雪球。最典型的连锁反应发生在徽州道，起初只是一个典史因仓储数据不符被查，结果一审之下，他交代是按惯例操作，县令默许。县令一听，赶紧咬出知州，说是上任前就这么干。知州不甘落单，连夜供出布政使，训令有误。再一层，牵出右丞相门下幕僚参与流程修订，这一串人被接连逮捕，从7品到2品，一级一级被拽下水，像拆塔似的没个尽头。朱元璋看到这套供词，反而更冷静了。他不是发怒，而是兴奋。他觉得自己找到了腐败的土壤结构，不是哪个人在贪，是整个系统已经长出了一种默认违规的文化。他于是干脆放话：凡空印者，不论官卑官高，一律治罪，知情不报，连坐3代。3代啊，不是夸张，就是字面意义上的祖父子全查，全牵连，直接端你全家，这班还怎么上？
这日子没法过了。这一招下去，整个官场立刻哀鸿遍野。以往官员犯法，最多自己担责，现在是你出事，你爹跟你儿都不能善了。一些上了年纪的老官得知下属被查，第一时间写奏章请辞，理由也不绕弯子，年老体弱，恐无力督责属员，愿归田自省。其实是怕再任一天，后人都得受牵连。而朱元璋并不手软，他不仅不允许请辞，反而指派这些老官去查自己下属的旧账，如果能查出，则加赏；查不出，说明包庇，连老官一并问罪。很多原本只想安稳退休的官员，突然变成了办案钦差，一边审查下属，一边害怕自己早年的某封公文出错，再别被翻出来了。实话，这种工作真的太致癌了。你问这种气氛下，还有人想当官吗？有很多人排着队上书，愿以死请命，主动请求接管审案职务，不是为了报国，而是赌自己比别人快一步，不被清算。更甚者，有人为了邀功，编出下属某年某地空印一事，结果查无实据，被皇帝称赞敏察，竟也升了3级。你看看，空印案到这一步，已经变成了一个巨大的政治风口，谁都想在风暴里找到一块浮木。地方官的日子更难过了，他们夹在中央命令和地方现实之间，连喘息的空间都没了。前脚刚贴完查清无误的告示，后脚就被叫去诏狱协助调查。有人白天还在主持公文整改，晚上就被带走；有人上午在布政司开会，下午就出现在行刑榜单上。而最令人心碎的是那些无意之过的官员。一位江西知县任职4年，政绩斐然，清廉有声，结果因属下在一次年终汇总时重复盖印，被定性为监管不严。家中老母哭求于世，百姓连夜请愿，甚至有乡绅愿意田产抵命。朱元璋只回了一句话：法不容情，知县午门问斩，百姓跪满10里。空印案的惩治机制完全是连坐式的，你是主簿盖章了是罪，你是县令没审是罪，你是知府管不到是罪，你是布政使辖区出事是罪。哪怕你人在京城，哪怕事发时你休假在外，只要那份文件落款里有你的辖区，有你的属员，你就要接受问责。不是说你真犯了错，而是你在位不察，你负有监管之责。最绝望的是，没人知道这场风暴何时结束。朱元璋下旨说，从此常查空印，就像说从今往后月月打雷，不是一次处理完，而是常态化监控。从此之后，每份文书都可能是定时炸弹，每个盖章动作都像在触碰机关。基层官员整天不敢写字，生怕一笔不慎出结构问题。吏员们开始偷偷练字，模仿上司笔记，以备突发需要修补。而那些还侥幸在任的高官们，他们也不好过，因为朱元璋的一个新命令让他们彻底清醒：凡官吏空印案发，其主管之6部主事及承办员吏，如30日内未能上报，交出责任人者，并视为同罪。这意味着，谁的辖区出事，谁就得立即给出人头，否则就是你知情不报，是你包庇纵容，是你与其一体。于是，逼供开始在全国蔓延，不管你有没有过错，只要你一度涉过那个公文流程，就得出面交代，就得写说明，就得签字画押。没人还在问真相是什么，所有人都只问一句：这件事我怎么脱身？
空印案发展到这一步，已经不再是行政审查，也不是惩恶扬善，它是一场官场上的生存淘汰赛，不是看谁能力强，而是看谁命硬、动作快、手够干净。而更深一层，是朱元璋借机打造一个全新的政务生态，所有人必须绝对服从、绝对谨慎、绝对透明，哪怕这三者互相冲突，也必须装作能做到。在这样一个逻辑下，大明的官场从治国工具变成了监控容器，从此之后，没有人还敢拍脑袋决策，没有人再愿先斩后奏，一切必须有凭据、有流程、有印章、有签字，最好再有2个证人、3份副本、5层备案。你以为这是规范？不，这是保命指南。而这份指南是用多少人命换来的，是用多少恐惧熬出来的。空印案还没完，真正的沉默才刚刚开始。空印案余震未息，朝堂上像被投下了一颗重磅炸弹之后的废墟，尘土未落，残壁犹在，但朱元璋的手却没有停。他知道恐惧只能维持一时，只有机智才能控制一世，所以他顺势而为，推出更密不透风的新制度。简而言之，你想活下来行，但只能变得比我更狠，比制度更冷。第一波空印案结束后，许多官员原以为大清洗完事儿该松口气了吧，但他们错了。朱元璋没有把它当成事件，而是当成开端。他下令重新制定文书管理规范，对盖章流程进行重构，划定了每一类公文的责任、分工、实现要求、签字流程，甚至连墨块的品牌、印泥的保存方式都要列入登记。听上去很严谨，对吧？可落到执行上就是灾难级别的内耗。因为所有责任节点都清晰标注，那也就意味着只要哪一环出问题，就能精准追责。换句话说，不再有模糊空间，不再有缓冲余地。一封普通的条梁公文，从起草到提交，需5道签字、2道盖章，还要3人联签责任声明。而这3人中，任何一人若未来被牵连，其他2人也不能独善其身。于是出现一种非常魔幻的场面，官员们在签文件之前，先互相确认你最近有没有问题，有没有和谁有过节，确认完才敢落笔。大家变得极度谨慎，极度计算，他们不再关心事情本身是否合理，只问一个问题：签了这东西会不会死？如果风险超过阈值，那宁愿拖着不签。朱元璋很快发现，各地政务效率全面下降，不是官员罢工，而是没人敢碰纸。而在这样的大背景下，出现了一批新的官场生存流派，比如等风派，只要不是紧急公文，先放3天，看有没有别人先出事。还有沉默派，能不发言就不发，能不签名就不签，全靠复议和重复上级意见度日。最让人叹为观止的是镜像派，这类官员每天只做一件事，把上级前一日的决定复制粘贴到下级政令中，不动一个字。你以为这只是个玩笑，其实这是逻辑最合理的安全之道。因为朱元璋定下的新制度是错了有罪，对了也要问，你凭什么自己决定？当服从成为唯一合法行为，判断力、主动性、实用性统统成了高危品。最先活下来的不是能力强的，而是最会自保的。他们善于隐藏，善于推责，善于拖延。他们练出了一身防身术，叫不做决定，不主动请命，不留下痕迹。他们白天一副恭谨，夜里把所有文书背影都查一遍，看有没有哪里将来可能被误解的地方。
而这一整套生存术也被年轻官员争相学习。有人私下做了奏章风险等级表，根据关键词、语气、引用条文的数量来判断一篇奏章可能引火的几率。有些县令甚至请书吏写出3个版本的公文，一份正常版，一份套话版，一份我不太同意但照办的模糊版。等上级风向明确，再挑一个递交。朱元璋并不是没看到这种局面，他甚至觉得这证明了制度的有效，因为他们怕了，说明我治住了。可怕的是，他并不认为这些是畸形。在他看来，一个官员如果不愿冒险，不敢妄动，只做自己分内之事，那正是他想要的良吏。但现实是，这种良吏也许能保住脑袋，却保不住国家的运转。地方治理日趋僵硬，比如一地闹水患，当地百姓急盼疏浚河道，县令也知问题严重，但水利项目未列入月度核批流程，如果擅自调拨人力物资，属于越权。若请示上级，来回批复要2月。最终，县令决定先交请示，不动工程。结果水灾扩散，民房被淹，百姓哀嚎。奏章最后只写下明不实政策，望其扰动，以依法劝散。你可能觉得这太荒唐了，但这正是朱元璋控制型治理造成的典型结果。事情明明有解法，但没人愿担责，谁都知道该怎么做，但谁都不敢开口说。于是政策日趋繁琐，执行日趋软弱，百姓痛苦加剧，而文书上却安稳如常。更严重的是，整场空印案后，怀疑一切成了朱元璋的常态。注意听啊，变态要显形了啊！他觉得制度出了漏洞，是因为有人从中牟利；他觉得奏章一致，是因为有人暗中串通；他觉得效率低下，是因为有人抗命不遵。于是他开始推行告密奖赏制度，谁举报谁有空印行为或有掩盖行为，经查属实，提拔1级，赏银100两。这下更热闹了，各地开始出现一批业余检举官，他们不再是监察人员，而是各级官吏，甚至下属书吏。有人白天公事照办，晚上写匿名信举报上司，昨夜签批仓促，有违审章流程。有人干脆联名举报同僚过于熟练的书写格式，恐为旧稿复用。有时候连笔迹雷同也能成为罪证。而当举报成了升官捷径，当打小报告成为政治武器，整个官场已经不再是一个治理机构，而是一个封闭循环的恐惧工厂。你不说别人，别人会说你；你不挖别人，别人就挖你。每一个夜晚，京城灯火通明，不是因为勤政，而是因为没人敢睡。在这样一个人人自危、人人设防的系统里，活下来就成了最高追求。有人甚至写下生存实则，广为流传。1曰不主动，2曰不复议，3曰不留手记，4曰不谈旧事，等等，条条写得清楚，句句刻在骨头里。而那些在空印案之后活下来的官员，确实都学会了一个能力——演。他们看上去忠诚无瑕，事事合规，流程完整，但你看不见的是，他们内心早已冰冷，眼中只有风险，没有百姓，笔下只有格式，没有内容。他们不思进取，不因政绩自豪，也不因疏失羞愧，他们只关注一点：我是否安全？而这种冷漠，才是空印案之后朱元璋真正制造出的官场沉默。在空印案的铁拳之后，大明的官场进入了一个诡异的状态，所有人都还在岗位上，但仿佛没有人在真正做事。不管是朝廷6部，还是地方布政司，再到基层县衙，每一个人都像是被拧紧的发条人，只敢重复，不敢创新，只求安全，不求效率。
地方官的日子尤其难熬。过去他们还有点自主权，能就地协调事务，快速处理问题。但空印案之后，自主权成了最危险的东西。你敢自己拍板，那叫擅权；你等命令不动，那叫不尽责。你拍错了是谋逆，你拍对了也是未得指示，左右都是错，那就干脆不动，等上面的旨意。慢是一种生存策略。于是各地衙门开始出现一种怪现象，不是没人干活，而是所有工作都陷入了文书堆。你要动一批粮，就得先写报告、做预算、请示批文、调档备案，走5道流程。你要修一条路，也不是喊人去干这么简单，而是先立项，再上报，再核批，再备案。每一步都要盖章，每个章都要10句支撑，而这些支撑往往要靠之前已经盖过的章、签过的字，于是循环反复，越理越乱。你以为这是行政效率低，其实不，这是故意拖。官员不是不懂事，而是太懂官场。他们知道，一旦主动作为，就容易留下操作痕迹。但如果你一步不落，按程序来，哪怕最后出了问题，也可以说我是照章办事。这不是消极怠工，是经验主义下的自保术。而这种程序合法、实际脱节的局面，催生出一整个公文文化。文件越来越厚，字越来越多，内容越来越空，格式越来越严谨。有人说，那时候的大明文书已经成为一种纯粹的艺术，不是为了解决问题，而是为了展现你有多不会出错。这直接导致基层治理出现2个世界，表面上文件里风调雨顺，百姓感恩，但现实中征税凶猛，工程停摆，盗贼横行。比如某地爆发疫病，县衙按制度必须先上报至府衙，由府衙定性为非属天灾，再报布政司申请应急粮，而每一层都需要填写灾况明细并盖章。结果等到批文下来，病已传遍8乡，棺木都快没地儿放了。而你要问这些官员为什么不上报真实情况，他们会低头冷笑，写了也不准，还多惹事，不如不写。他们不是不知道百姓苦，而是清楚制度冷。他们不是没有能力解决问题，而是没有动手的资格。他们活得清醒，也活得冷漠。与此同时，中央朝廷也陷入一种自我繁殖的监管循环。朱元璋为防止底层造假，不断增设监督岗位。锦衣卫之外设有巡查使，巡查使之上还有御史，御史之间互相盯，甚至设了御史纠察台，专查御史有没有瞒报。而他们查完之后，结果还要被6部再复审，最后送入皇帝预览，逐条批复。流程越多，透明越高，效率越低。这种层层监管反而导致真正有问题的地方更容易藏得住，因为只要每一层都写的没问题，那最上层就永远不知道底层早已腐烂。空印案本来是想打破虚假，结果却催生出一整套完美伪装。不是没人说实话，而是实话太贵，说不起。而更具讽刺意味的是，这种荒诞不是发生在边远之地，而是遍布全国。京师尚书省一位郎中坦言，京之文牍100字不过3亿，奉旨尽办以毕。意思是，不管事情多复杂，最后都要包裹在这些礼貌性句子里，避免任何承担。而这话传出后，那位郎中很快就被调任，理由是言辞轻慢，官不聊生。这4个字从来不是形容穷苦，而是形容恐惧。不是没有饭吃，而是吃了饭也不知道明天还在不在。朱元璋对官员的惩罚不再局限于职务罢免，而是从财到命全面覆盖，轻则罚俸、抄家，重则充军、入狱。
最严重的就是秋后问斩。尤其是对有过案底的官员，一旦空印相关或其他疏漏，旧账被翻，立即按屡犯不改加重处置。有一位知府曾因某年未报粮调数被记小过，空印案后因复明一份存档文书被重新提审。审讯时，他反复辩称不知情、未亲签、无主观故意，但审理官只问了一句：“你在其位，何来不知？”便定了罪，3日后处斩。这种毫不留情的管理哲学，最终带来一个深刻的后果：官员不再有职业生涯这个概念，他们活得像临时工，走到哪算哪，熬得过风头就谢天谢地，哪怕升官也不敢高兴太久，因为你升得越快，盯你的人就越多，批你奏章的眼睛就越毒。有一位升至右迁都御史的重臣，在接任当天便命家人烧毁旧稿，清理书信，改换所有章程，还在衙门里刻下3行字：物信旧有，物尽旧属，物留旧物。这不是洁身自好，而是清理风险。他明白空印案之后，任何熟人操作都可能变成罪证，最安全的方式就是让所有过去一笔勾销。而就在这样的自诉与自残中，大明的地方官僚逐渐从能臣变成了影子。他们没犯错，但也没留下印象；他们不坏，但也不再做好。这才是空印案后最深远的崩塌。不是人死了，是志气死了；不是文件出错了，是精神断线了。从此之后，大明的官员不再是治理者，而是执行者；不再是政治生命体，而是行政节点。你做的每一件事，首先要问能不能保命，不是能不能立国。而当这样的思维彻底扎根在官场的肌肉记忆里，一个朝代的活力也就被悄悄埋进了档案柜底。当空印案的风暴扫过大明官场，留下的不是清朗明净，而是一种彻骨的沉默。那是一种无声的压迫感，不是来自外敌，也不是来自百姓，而是来自官员自己。洪武朝的奏章堆得越来越高，可朝堂上却越来越静，没人敢先开口，没人敢多问一句，更没人敢讲一句不同看法。你要知道，奏章在古代不是简单的文书，而是官员与皇帝之间最核心的沟通管道。可在朱元璋这里，奏章成了一把双刃剑。你写的不周是能力问题，你写的太好是动机问题，你写实话是政局不稳，你写假话是欺上瞒下。哪怕你只是说了句本府之治尚有不敬，就可能被扣上妄自菲薄、意图卸责的罪名。于是官员学聪明了，奏章的核心内容逐渐转变为表中词，比如感圣恩浩荡，愿为犬马之劳，唯恐失职，昼夜不安，这类套话成了标配，千篇一律，模板化输出。有的官员甚至直接找前任留下的范文，稍作改字后重新提交。奏章写到最后变成了陛下好，我也好，一切都好。但你以为套话就安全？也不。有一次，一位知府奏请减税，开头用了百姓怨声载道6字，本意是为民请命，结果被朝廷定为妄言民怨，当即问责，削职为民。消息传出，其他官员立即学会，说民苦不如说民虽勤苦，亦感圣恩。奏章成了官场的高压游戏，每一个字都可能是地雷。你不写，皇帝说你懒政；你写错，皇帝说你造反；你写的对，也可能皇帝说你居功自傲。于是最保险的做法就是多写无事，少写有事，不写最好。有些县衙连报灾都不报，旱涝了结，等百姓自己迁走，文件上依旧写着岁丰民和。这不是偶发，
而是集体沉默，上不下达，下不上报，官员之间也保持极度克制。知州不对布政使多言，布政使不对巡抚多讲，大家在文件中礼貌往来，在现实中互不接触。你问一个人最近工作如何，对方只会说尚在谨守本职，未敢妄动，像念咒一样。有人说洪武末年的官场最常见的一句话就是不敢妄言，而这种沉默很快也感染了皇帝本人。朱元璋开始发现，怎么最近奏章上问题越来越少，怎么百姓都不闹事儿了，怎么连边患也没了？是大明真的太平了，还是大臣都在骗他？于是他开始怀疑，他不是松口气，而是更加焦躁。他觉得他们一定是在合谋。他干了一件事，命令6部轮流反写奏章，即要求官员上报时必须附带不利情况说明，凡只报好不报坏者一律问责。这原本是想打破沉默，结果却适得其反。官员们于是写奏章的技术更高超了，先大段赞颂，然后说些轻微瑕疵，如偶有鼠害，近来风大，来交差。而真正的大问题依旧压在底下。朱元璋越来越不信任手下，干脆重启密折制度，让下级可绕过上级，直接给皇帝写信。听起来好像官员可以直通圣听，但很快大家发现这更可怕了。因为你越级上书，就意味着你在揭人短，哪怕你说的是事实，一旦被查出你没先报给直属上司，那就是规避行政路径，属于不遵体制，结局也好不到哪儿去。所以你会看到一种荒唐的现象，密折通道开了，可用的人却越来越少，谁都知道那是个送命邮箱。整个洪武后期的官僚体系就像一座庞大的沉默金字塔，表面庄严肃穆，内部密不透气。每个官员都在表忠，在守规，在装聋作哑，每一个岗位都有文件、流程、记录，但没有一个人在判断，有的只是规避，有的只是等待，有的只是服从。最可怕的沉默，并不在于你说错了，而在于你从不再想说。而这正是空印案之后朱元璋治理体系的真实写照。他以为用恐惧可以换来忠诚，结果换来的是空壳的顺从。有一位户部郎中临终前留下一句话：我一生为误国，却从不敢进言。这不是对皇帝的控诉，而是对整个制度的无力叹息。他活在制度里，完成每一份报表，签每一个章，从未做错一件事。但他知道，正因为自己从未做错，所以也从未真正做对。大明朝的沉默就这样从一个空印案的惩罚慢慢渗入每一层政务流程，最后成为一个时代的特征。如果说空印案让官员变得缄默，那接下来朱元璋打造的监控帝国才是真正让他们连想都不敢想的一波终极神操作。他不只要你听话，他要知道你有没有动过不听话的念头，而这种念头的捕捉不靠猜，不靠神通，而靠一张密密麻麻无孔不入的告密网。朱元璋早就知道，官场的最大问题不是不执行，而是表里不一。空印案之后，他相信人可以把奏章写得滴水不漏，表面上忠心耿耿，但一转身就可能在饭桌上骂朝廷，在酒后谈笑中泄密。所以他决定要听真话，就不能只看公文，他要看背后那张脸，那张没人看见时的脸。一套从中央到地方的密探制度悄然铺开。锦衣卫、东厂尚未成熟，但朱元璋已经提前开始实验特务型治理。首先，在京城，他设立巡街校尉，不穿官服，不挂官衔，实则是监控各衙门的日常行踪。他们不审案，不管事，
只干一件事，听谁在背后说话，谁在办公室里发牢骚，谁对政令流露出一点点犹豫。其次是密折制度的下沉，他曾明言，官不可太过亲密，亲则必生。意思是，官场不许有哥们儿，谁和谁太熟，就是在结党。于是，本来还勉强维持的同僚互信，直接碎成一地鸡毛。而更令人发毛的是，告密者的身份不再局限于官员本身。朱元璋把触角伸进了官员家里，妻妾若知其夫有不忠言行，可越级举报；子女若知父有违制之举，亦可上书朝廷。有个工部郎中因妻子举报其夜间谈话多有微词，被贬为庶人，家产尽抄。这不是偶发个案，而是制度设计。朱元璋深知，一个人最放松的时候，不是在公堂之上，而是在饭桌之前、枕边之后，所以他在家庭内部设下了无数潜在的眼。你以为家是港湾？不，那是最后一道防线。一旦守不住，你连为自己辩护的机会都没有。更夸张的是，一些地方还出现了告密点，不是暗网，是明设在县衙角落的小木箱，标明奏报起处，百姓和小吏都可匿名投信。你想想那画面，一个文书路过，看你今天批字慢了半秒，晚上回家写封信，某官近日沉默寡言，恐怀异志，你明明只是肚子痛。于是告密变成了常态，变成了和奏章一样正常的行政活动。你今天没举报人，上级会问你本月辖区无异常，是否查核不细。告密不再是揭发，而是一种工作成果。于是举报信暴增，内容五花八门，甚至有人连同僚穿的衣服颜色都写进去。近日着黑衣，面色不善，恐有怨意。朱元璋看到这种密报，不但不嗤之以鼻，反而大喜，其查也细。当然，他知道这些告密里也有水分，也有夸大，但他不在乎。他要的不是信息准确率，而是人人自危的气氛。他要让你知道，你说的每句话都可能被记录，你做的每个动作都可能成为呈报的材料，你每一次犹豫，每一次叹息，都可能被人理解成居心叵测。于是沉默再升级，变成无痕。你不能在办公室多说一句废话，不能在回家的路上被人听到说了最近事多。你不能皱眉，不能停顿，不能迟疑，你不能看起来心烦，不能比平时更兴奋。你甚至不能太安静，否则别人会问他最近是不是有什么想法。这种制度落到地方更是层层加码。很多地方衙门开始自行设立值日侦记，本是普通吏员，负责记录衙门气氛、人员流动、言谈细节，3日一报。再比如，相关的日常接触对象必须备案，谁进家门，谁来做客，谁在市集与之交谈，全部记录。有的布政司甚至要求主官的书桌摆设保持一致，理由是忽有异动，恐事心变。你说这是不是疯了？在今天看来，简直是控制狂的行为艺术。但在当时，这是政务规范化的一部分，它不是阴谋，是光天化日之下的制度正当操作。而朱元璋对这一切非常满意，他甚至说，使人人疑而不敢犯，乃为善治。一句话道尽他治理思想的核心，宁可一错100人，不容一人漏网。这样的制度效果确实显现了，没有人再敢说闲话，没有人再敢讲自己意见，没有人敢私下接触、私下结交。整个大明官场像被罩上一张大网，每一根线都在轻轻颤抖，谁多动一点就会惊动四方。而这样的网络不只是覆盖官员，更蔓延进士绅、教师、乡老、
学堂、书铺。他担心有人在书籍中夹带私论，于是审书审文。他担心学生学歪了，于是规定学官要每季报告教学内容及学生言行，甚至连丧礼、祭祖、庙会也要派人记录，听谁在哭谁，说了什么话。你以为这样只是压制，其实不，这才是真正的系统性重构。他用这种全面监控换来了形式上的极致稳定，但代价是人人晋升，个个闭幕。你以为你身边的人是同僚，其实他是线人。你以为老婆在劝你保守，其实他昨晚刚写了封信。人不再信人，话不再有温度，笑声不再代表喜悦，而是一种带着分寸的社交掩饰。朱元璋赢了吗？在表面上，他当然赢了。他打造出一个让所有人言听计从的王朝，他建立了一套可以让官员无死角服从的系统。他用恐惧统治了舌头、手指、眉眼和心脏，但他也输得彻底。他亲手毁掉了官场里最珍贵的东西——信任。一个社会一旦没有了信任，剩下的不是稳定，而是死寂。而这种死寂从空印案开始就已注定。空印案是个分水岭，分开的是还能说话的朝堂与只有回声的朝堂，而从这个分水岭延伸出来的是一个更深层的制度洪流。文字狱的前奏已悄然奏响。朱元璋开始管你怎么写字，怎么用词，怎么修辞，甚至怎么叹气，因为在他看来，语言不是表达，而是立场。你说什么，就代表你站在哪一边。空印案期间，他发现很多官员虽然表面顺从，但暗地里仍有怨气，而这种怨气最容易藏在文字里。于是他决定，不只要你服从行动，还要你服从表述。比如，一份报灾文书中用了若干不堪一词，被解释为疑似指责国政不力；另一份公文中出现民间多愁，被曲解为暗指天子不得。最典型的案例是洪武20年，一个叫陆仲文的学官，因为在书院讲学时引用楚王好细腰，宫中多饿死来比喻上行下效，本意只是儒生批判权力结构的惯用手法，结果被御史上奏，说这是讽刺圣上苛政。朱元璋一看，暴怒，饿死二字即为诅咒，直接下令查办。陆仲文被剥官籍，流放千里，书院关门整顿。自此之后，学堂讲义、官员诗稿全成了高危物品。从那以后，大明的文风发生了诡异转变。原本还能见到一些谏言体、论政体的奏章，现在统统换成赞颂体、颂德体。不是没人会写，而是没人敢写。比如洪武初年，还有人敢在奏章里写“上启陛下慎用权臣”，现在只能写“蒙陛下远见，忠佞英明之极”。连盼、愿请这类带建议色彩的词都变成风险点。朱元璋为了配合这种文字清洗，还专门颁布了制告格式、奏议范式，限定公文用词不得超出指定词汇，尤其是对皇帝的描述，只能用圣上、天威、皇恩浩荡等固定称谓，其他一律视为不敬。你觉得固定模板只是效率工具？不，这是思想矫正工具。他要的是，不管你怎么写，写出来的都要像他想听的那样。更荒谬的是，这种文字规范化还下沉到了社会层面。坊间私书、私刻小说、寓言诗集，甚至对联、碑文、墓志铭，全部在监察范围内。地方学官要负责审查当地文人创作，一旦发现含沙射影，哪怕没有明指，也可能被定为指桑骂槐。于是文人们开始删稿、改稿、焚稿，
有人甚至主动上交旧作，以免哪天被人旧闻翻案。这就是空印案的后遗症，它摧毁了制度边界，也把原本行政合规的问题扩大到语言秩序。在朱元璋眼中，话不是话，是暗号；诗不是诗，是情绪动员；公文不是工具，是忠诚测试。他相信，只要控制语言，就能控制思想。从签名到奏章，从家书到课堂，他要你说什么，不能说什么，统统定规、定型、定律。而这一整套语言管控，很快催生出一种新式文风，标准化的、冷漠的、千篇一律的明代语言。比如，一个报告洪水灾情的奏章，可能全文这样写：奉旨巡查至明勋，恭逢天雨不止，田亩微损，民心未动，以部署秩序，万众感恩。看上去风平浪静，实则尸横遍野。你听不到哭声，只能看到感恩。还有一类是预防式文字自杀，即文人在写任何东西时，先自毁锋芒，再抹掉情绪，然后模仿前人模板，再刻意留空其意，最后署名时还会加一句词不达意，唯望胜见，不为表达，只求过关。这种装哑巴式写作变成那个时代文人的基本生存技能。可笑的是，这种风气在当时竟然被视为忠诚表现。你写的越无害越无聊，说明你越稳重越可靠；你越不敢用成语，越不敢做比喻，说明你无他心；你连私信都写得四平八稳，那就是连私下都忠心不二。一个真正合格的官员，是连梦话都不带比喻的。更难的是，一旦你被盯上，不止你倒霉，你的旧文、旧诗、旧讲稿，全都能变成你早有不敬之意的证据。史书记载，有官员因20年前在友人书册中提了一句“东风不解，国愁浓”，被翻出按影射皇朝不安论罪。你说那不是失义吗？是，但在朱元璋那里，那是讥讽国政。于是文字狱的气息就在空印案的焦土上慢慢升起，它不是骤然爆发的，而是像雾一样渗进你生活的每一寸空气。你以为今天只是在写工作报告，其实已经在接受语言政治的洗礼。你以为只是写一首感怀之作，其实可能在埋下一颗定时炸弹。而这种文字狱的前奏一旦开始，就不会停。后来的建文年间书案、永乐文字审案，都是从这套机制演变而来。谁写了什么，谁说了什么，谁没说什么，全都可能成为忠与不忠的依据。大明王朝自此进入一个语言不自由、文字被驯化的时代。你可能会问，朱元璋为什么这么怕话？其实不是怕话，是怕隐藏在话背后的可能。空印案教会他一件事：看得见的规矩都能被钻空子，那看不见的思想更可怕。所以他选择了彻底的控制，从制度控制到语言控制，最后是认知控制。他不允许异议，也不允许沉默。他要的是你在纸面上，在字缝里，在墨香中时时写出我爱皇帝。这不是统治，这是篡改人心。而从这一刻起，大明的风骨开始破碎，文官阶层的思想活力开始萎缩，朝堂不再有争鸣，庙堂不再有回响。空印案烧毁的是文书，文字狱焚化的是灵魂。朱元璋越来越像一个被自己制度围困的皇帝。他本想靠严法治国，靠制度维稳，但随着空印案的余波持续扩散，他突然发现，这个国家好像一切都在运行，可他却越来越看不懂了。文书井井有条，奏章规规矩矩，可官员沉默，百姓冷眼，他听不见真实的声音，看不见真正的状态，
摸不着治理的温度。最早让他感到不安的是奏章的格式化。他发现，不管哪个地方的报告，字数都差不多，语气都一样，连用词都如出一辙。他不是傻子，这种统一化产物明显是造表行为。可问题是，你说他们错了吗？没有啊，每一个程序都合规，每一个签字都清晰，每一个印章都合符规定。他偶然接到一封密折，举报某地地方官杨凤因为暗中揽政。朱元璋大怒，立刻派人彻查。结果发现地方衙门的文书流程堪称典范，办公时间精确，各类文档完备，盖章流程严谨，甚至比别的地方做的还要教科书级别。但百姓却在暗访中表示，官在政不在，人来事不管。这让朱元璋第一次意识到，他亲手打造的那套制度正在形似而神亡。更让他坐立难安的是过度遵守带来的治理冻结。他开始接到越来越多因流程完备而无法执行的奏报，比如一项赈灾工程因审批流程未完，推迟1月才动工，耽误救援。再如有官员按制度拒绝自行调派兵力以抵匪患，结果小村被洗劫一空。这些事在朱元璋心中是一种逆操作，明明制度是为治理服务，现在却成了治理之敌。可更矛盾的是，他也不能松手，他一松，官员就可能钻空子，一放就可能重回胡惟庸党祸的老路。他太清楚人性有多复杂，他不信制度能自净，他更不信官员会自律，他信的只有警、狠、查、罚。所以他陷入了前所未有的矛盾中。他知道自己创造的是一个恐惧系统，但他又舍不得推翻。他渴望听到真话，却又不允许说错话的存在。他想让百官勤政，却又不允许他们自己判断。他渴望控制一切，却被这份控制反噬。空印案之后，这种自我缠绕愈发明显。他变得更爱翻旧账。他重新翻看10年前的奏章，检查是否有未查之处。他让御史回查文官升迁是否有隐情。他甚至对当年诛杀胡惟庸案中的未及清算之人继续追加问责。朝廷上下开始流传一句话：天子未忘，事不可终。意思是，只要皇帝没翻篇，过去的事就随时可能爆炸。这造成一个极大的恐慌，官员们开始处理任何事务都留备份，不只为存档，而是为自保。有的人甚至为每一次决策写附属说明，陈述当时背景、理由、依据，并找2名同僚签字，妥妥的未来免罪证词。朝堂文件越来越多，公务处理越来越慢，报备的附件越来越厚，而朱元璋也越来越沉浸在这些文件堆里。他翻阅、批注、质问、驳回，有时深夜3更还在预案前直愣愣盯着奏章出神。他不是在看内容，而是在猜背后的人心。他怕的不是一个错误的数字，而是一种本不该存在的意图。他要看出哪个官在想什么，他怕所有人都只是在演。他开始下诏提醒官员：朕知诸臣俱罪而必言，然此非为忠也。这是他少见的公开承认沉默已成气候。可惜没人回应，因为所有人都知道，在这种环境下，越解释越危险，越表态越惹事，最好什么都不说。他们不是不忠，是不敢。朱元璋喊出一声：我渴望你们说实话。但这声音在庙堂上空打了个回音，又重重落回地面，没有回应，只有寂静。这寂静不止在官场，在宫中也一样。他不信任亲王，不信任太子，不信任重臣，甚至开始怀疑禁卫、内侍、御膳。内廷制度频频更换，他要求宫中人员不得私语，不得夜行，
不得随意更改班次安排，连服侍多年的太监也被调离审查，只因校时声音不合。他活在自己的雷达下，所有人都成了可疑目标。最极端的一次是他在晚膳时突然问一句：“昨夜西城有犬吠，谁知因何？”没人作答。他顿时大怒：“无闻无察，何用为官？”第二日，西城、守卫、访镇、李甲一共30余人被罚，3人杖责，其中1人因抗命被处死。他不是真的在意那条狗，而是在意没人告诉他那狗为什么叫。晚年的朱元璋控制力达到了顶峰，可同时也达到了孤独的极致。他用制度让自己不被欺骗，也让自己远离了真实。他设防的不是敌人，而是整个世界。他赢得了一切，又失去了所有信任。他亲手造了一张铁网，把所有人都网住，也把自己困在了中央最孤独的位置。你说他后悔了吗？没人知道，但他确实做了一件事。晚年，他下旨减少官吏流动，废除部分过细的流程，削减部分告密奖赏。他嘴上不说后悔，制度上却开始松一寸，但那只是一寸，远远不够救回被制度掐死的活力。空印案的后遗症还在蔓延，他想停手，却已不能。朱元璋在1398年驾崩，他的名字连同空印案一起，留在了大明政治史上最沉重的那一页。但故事并没有结束，因为空印案的逻辑早已深植在帝国的骨髓里，不只是他个人的偏执，更是一整套思维方式，一整套权力逻辑的延续。他走了，但他留下的制度鬼影仍在庙堂上游荡。他的继任者朱允炆，也就是建文帝，并没有能力，也不敢彻底推翻那一套看似高效，实则窒息的系统。建文帝上位后，第一件事是削藩，想削弱叔叔们的权力，同时希望软化统治。他下诏宽刑、减赋，恢复部分言论空间，甚至废除一些严苛的行政制度。他曾说：“祖制虽密，然人性不容久进。”这句话在当时被称为敢逆祖制，但事实上，他动得了条文，动不了心房。官员早已习惯了沉默与自保，你告诉他们，现在可以说话了。他们第一个反应不是高兴，而是害怕。这是不是钓鱼？建文帝废除了部分密折制度，减少了御史巡查，但没人真的恢复谏言精神。奏章依旧是套话连篇，因为官员们知道，说错话可能是灭门的祸，说对话也不一定保命。最稳的还是照旧写圣恩浩荡，政通人和。更何况建文帝在位时间短短4年，政令未稳，党争四起，整个朝廷的气氛反而更加压抑。朱棣起兵靖难，口号就是清君侧，复祖制。你看，这就是空印案遗产的第一轮轮回，稍一松口，立刻被反噬。靖难之后，朱棣继位是位永乐帝，他深知朱元璋留下的那套铁血体系运转有问题，但他更知道那套制度也正是保证皇权不动摇的护城河。他继承的不只是皇位，还有那套遍布告密、恐惧与格式的行政文化。他嘴上说要文治中兴，心里却更信制度压制。永乐年间，虽然没有再度爆发类似空印案那样的大清洗，但整个官场氛围依旧延续着巨字当头。朱棣扩大东厂，正式确立厂卫制度，锦衣卫、东厂、内厂3套系统齐发，侦听、查案、监控全面覆盖。从皇帝的视角看，是加强了管理，但从官员的角度看，则是空印案阴影升级版，随时可能重演。
而这种制度也不再只是惩罚盖章与否，更开始延伸到思想忠诚。比如朝中的大案，方孝孺之狱就是文字狱的极致体现。方孝孺因不肯起草即位诏书，口出阉贼篡位，被灭十族。他的案子不是空印，却是空印案的逻辑升级版。你不只是不能犯错，连不配合都不行。你不是不能盖错章，而是不能有不愿盖的念头。空印案之后，整个大明朝建立了一种合规至上的治理路径，百官每天面对的不是人民，不是政务，而是一堆制度环节，一套格式规程。他们的工作不是治理，而是不被问罪。你问一个知府最怕什么？不是灾民上门，而是文件盖错章。你问一个户部郎中最关注什么？不是财政缺口，而是报表数字能不能对齐。而这一整套谨慎文化继续传承到仁宣之治，甚至到了嘉靖、万历时期都没有根本改变。明朝晚期的文官阶层空有学识，实则多半谨小慎微，因循守旧。大家习惯于观风而动，不会真讲，不能快办，不敢担当。有人说，明朝灭亡的原因是官僚体系僵化，上情难下达，基层脱节。可往回追问，这种僵化是从哪儿来的？不就是从朱元璋这份零容错信仰里生出来的吗？空印案不是一次行政整顿，它是一场行为矫正加思想改造加官场洗脑的大行动。它将整个官场训练成了一部畏惧系统，在之后的一代又一代皇帝手中，只需轻轻触碰就能激发自动顺从的记忆。而更讽刺的是，这种制度就像一个自封的盒子，外面的人进不来，里面的人出不去。皇帝越来越看不清下面，官员越来越不敢讲实话，治理越来越形式化，决策越来越走样化。当一件事层层上报到皇帝手中时，已经不是原来的样子，而皇帝下达的命令在执行到基层时，也早已变了味儿。最终，大明在崇祯年间走向崩溃，农民起义，财政空虚，政治瘫痪。当一个官员需要6份报表才能调300两银子赈灾时，你还指望他能解决什么实际问题？当一个地方知县为了一份水灾奏章要避开敏感用词，耗时10日时，那场水已经灌进了百姓的炕头。朱元璋的那套控死一切的制度，确实让他活着的时候没有遇到太多叛乱，没有看到宫廷动荡，没有碰到藩王谋逆。但他没看到的是，后来的朝廷就是被他设定的那套规则温水煮死的。你想要一个不敢出错的官场，好，那他们就真的不会出错，因为他们什么都不敢动。空印案的阴影在永乐之后还潜伏了几十年，成为每一个言官的梦魇，每一个巡抚的枷锁，每一个举人的入门仪式。它不是一个案，它是一个国家从活力走向僵化的转折点。它教会整个官僚系统，不管你有多少想法，最后都必须写成谨奉圣旨，服院察纳。朱元璋留下的是一个庞大、严密、极度规范的帝国，但也是一个让人动弹不得的庞然巨物。空印案只是其中一幕，却像一根生锈的铁钉，钉在整个系统最核心的位置，最终把整个结构拉入迟滞、恐惧和衰败的深渊。控制的尽头不是秩序，而是崩溃。回头看空印案，很多人会以为那只是一次文书事故引发的过度执法，但真正懂制度的人知道，这根本不是偶发，而是制度逻辑必然推演的结果。从一开始，朱元璋就不信任人，他相信制度，却不肯让制度自我修复。他要制度能控人，
但又不信制度能保真。他要的是一套能随时惩罚的规则，而不是一套能容错的机制。结果就是没人再敢做决定，没人再愿意判断，没人再会承担。制度失去了修复能力，治理失去了灵活空间，官员不再是统治的合作者，而是规则的执行者，命令的搬运工。空印原本只是官员为了赶流程、盖章、提前操作的一种权宜手段，但在朱元璋的系统中，它被放大成妄图欺上的罪证。这个放大过程不只是行政放大，更是心理放大。你可以说这是控制狂的偏执，但它背后其实是整个系统零信任治理的写照。而当这个思维延伸到整个朝廷，控制欲不再只是控制官员行为，甚至要控制他们的情绪、思想、动机。制度不容模糊，政策不许变通，语言不准随意，行为要无痕，逻辑要闭环。你只要露出一点灰色，就会被定成黑。这时候的官场已经不再有正常人类的工作方式，而是像在玩一场极度恐怖的生存模拟。做得太好，危险；做得太慢，危险；不做更危险。你唯一能做的就是反复确认、反复请示、反复跟随，直到所有人都变成不会犯错的人。但一个不会犯错的人，也永远做不出新事，担不起风险，扛不起责任。控制到极致会消灭活力，规范到极致会抹杀判断。制度完美的那一刻，往往就是人性最扭曲的时刻，而大明就是在这样的完美设定下，一点点陷入衰老，最终在南明最后一任皇帝自缢前的深夜，走完了他漫长的告别。有人会说，那为什么朱元璋这么聪明还会这样？答案其实不难，他不是不懂治理，而是太懂权力。他知道，真正危险的不是边疆的敌人，不是天灾的突变，而是朝堂上的不听话、不服管、不守规。他不是要国家进步，他要国家安全；不是要百姓活得更好，而是要统治延续得更久。可正是这种出发点，让他的每一项政策都朝着权控系统发展。他不信任人的判断，就用制度代替；不信任制度的容错，就用惩罚代替；不信任惩罚的长效，就用恐惧代替。到最后，他把整个国家变成了一部惊弓之鸟操作手册，每个人都小心翼翼，却也只能越来越慢，越来越笨，越来越不敢管事。朱元璋走的时候，大明表面上最强大，疆域辽阔，仓库充盈，制度缜密，但这正是危险之处。真正健康的系统是有弹性、有宽容、有反馈的，而大明的系统只剩下指令、表格、流程和无声的盖章声。而空印案就是这一切的缩影，它不是制度意外，而是制度常态。它的恐怖不在于杀了多少官，而在于他教会了多少官该如何活着。你可以说朱元璋留下的是一个运转高效的机器帝国，但你也得承认，他亲手拔掉了人在这个系统中最后的温度感。制度永远在，但人心早已冷却。当皇权稳固成了唯一目标，治理本身的意义也就从为民变成了维稳。而这样的国家，哪怕再强盛，也终会因失去灵魂而崩塌。而你现在只需要静静地闭上眼，听着历史的风从远方吹过，吹散那风尘的档案，也吹淡你今日的思绪。愿你有个自由的梦。